晚餐时间，小吃店赶紧准备。一听到原本要涨的桶装瓦斯确定还涨，业者稍微松了一口气。15只差不多，15只。那现在不涨的话，对你的影响？差了1000多块吧。因为立法院经委会上午通过针对桶装瓦斯以及天然气价格，要求经济部在10月底前动涨。为了平息民怨，中油公司傍晚宣布，10月份桶装瓦斯以及天然气价格都不予以调整。我们配合政府政策啊，他照顾民生啊，所以桶装瓦斯就不调了。桶装瓦斯确定暂时不涨，不过面粉确定要涨。22公斤装的低筋面粉一包从360元涨到390元，高筋面粉则从420元涨到450元，各涨30元。成本增加了，但为留住客源，高饼业者目前不敢涨。很少了，还不影响，我们自行计算就可以了。面粉会含涨，主要是国际原物料上涨。面粉进口商表示，这次是今年第一次涨30元。如果国际原物料未来继续涨，不排除还会有第二波涨价。第二波有可能会也是会至少30块。全面涨，什么都齐涨，只有薪水不涨。涨声不断，不过电价目前却有降价的空间。10月起回复到非下月电价计价时，每个家庭平均用电330度来算，每个月降71元，用电500度则下降204元。对于小家庭来说，物价高涨的时候，电费下降，也许可以稍微减轻荷包的压力。记者陈小青、蒋龙翔台北报道。